你会打呼吗？你是不是常觉得另外一半打呼让你好困扰？事实上，打呼不只带来噪音的困扰，有时候它还潜藏健康的威胁。您听说过有一种疾病叫做睡眠呼吸中止症吗？它不只可能让你三高控制得很差，甚至可能提升中风等风险。怎么样才知道你的打呼是不是这种很危险型的打呼呢？如果这种危险型的打呼，应该要怎么处理呢？今天我们邀请到现场的专家是基隆长庚呼吸治疗科的于中杰于医师。于医师您好。素卿你好啊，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于是我们以前呢，有时候有个错误的想法，因为我们常说呼呼大睡，所以我们以为睡着了之后听到对方打呼了，就说啊，就睡得很熟。睡得很熟不等于要打呼，有时候有些打呼其实是身体的风险讯号，是不是可以请你告诉我们？为什么会打呼？什么样的打呼特别要注意？我先回答那个主持人的问题之前我先用这个图卡跟大家稍微说明一下那这个是我们上呼吸道的一个这个纵切面的一个解剖图了那我们正常呼吸的时候我们气流会从鼻子那经过我们这个叫上呼吸道，就是软腭或者这边舌根的部分那吸到肺里面去来做换气。那打呼为什么会产生呢？就是因为我们这个上呼吸道这个地方变得比较狭窄，那我们气流经过狭窄的部分就会产生所谓的震动，就是就会所谓的我们打呼的声音，就是因为上呼吸道在我们睡着的时候呢变狭窄开产生。那我们确实年纪变大了以后这个呼吸道变得比较容易松弛。那我们的体重也会容易上升，然后这个地方脂肪会堆积，所以会容易变窄。那变窄以后呢，我们就开始慢慢产生这个打鼾的声音。所以我们打鼾很多年轻人不会，那年纪越大呢，这个比例就会越高了那其实打鼾本身呢，对我们的身体健康影响其实没有那么大，可是我们会产生呼吸中止。那中止是怎么一回事呢？就是我们整个上呼吸道这个地方，刚刚是只有狭窄，那这个是整个塞住了。塞住以后，我们这个气流会过不去，那过不去以后呢，就会产生缺氧的状况。那我们很多呼吸中止就是反复的晚上一直产生阻塞、缺氧，然后这个缺氧的部分呢，会干扰到我们的身体的荷尔蒙的正常分泌还有就是会引发我们的发炎，这些交感神经的活化，这些一系列的变化后面伤害到我们的一个身体所以如果呼吸中止症的话呢，这个就会让我们的这个健康的就会很大的一个影响。那我们怎么知道它是单纯的打鼾，还是它已经有合并呼吸中止症了呢？那这个鼾声有比较特别的地方吗？是，这个也是很好的问题。那个我们通常打鼾的话，一般打鼾呢会相对比较规律，对不对？通畅的时候它是规律的，可是慢慢狭窄的时候呢，它的声音就会产生变化。那等到塞住的时候呢，它就会没声音。那塞住到一段时间它缺氧的时候，重新再打开的时候，它就会又会产生很大的一个声音。所以我们会常常看到那些不规律的打鼾就是本来然后突然变得很小声没声音了，然后过一下很大声。那这样子的话，这种打呼呢，其实往往这个伴随呼吸中止症的风险是比较高的。了解。